新加坡在英联邦发布的一份全球报告里拿了第一，评估覆盖210个国家，衡量的是体育对健康和社区发展的贡献。这个结果可能会让很多人意外，毕竟平时提到新加坡，大家先想到的可能是数学科学霸榜，怎么体育也第一了？因为新加坡的体育课从来不是凑数的，从小学开始就是核心科目，体能、价值观、沟通能力全揉在一起上。体育老师更是按成绩择优，入职后每年还有100小时的专业培训，还有全国271所学校建立了专业学习社群，让老师之间互相学。这套模式跑了这么多年，结果就是学术和体育两头都站到了全球最前面。今天这篇就来聊聊新加坡到底是怎么把体育课玩成王牌的。要看懂新加坡教育，先别把它只当成学校里的事。在新加坡，教育从来不是一个部门的工作，它更像国家级的人才工程。他做教育，思考的是一个更底层的问题：20年后，这个社会需要什么样的人？你去看新加坡教育部这些年的公开框架，会发现一个很鲜明的特点：他从来不只谈分数，也不只谈升学率，他一直在反复强调价值观、适应力、协作、责任感，还有在变化里持续学习的能力。换句话说，新加坡不是把教育理解成知识灌输，而是把教育理解成能力配置。这里面最值得家长注意的一点是，他没有把学术和人格拆开，更没有把体育和主科对立起来。很多地方一到考试年，最先被压缩的就是运动、艺术、社交。新加坡的思路正好相反，他认为真正能支撑长期学业表现的，不只是智力，还有体能、情绪稳定度、执行力和团队协作。因为现实世界里的竞争，从来不是一张试卷就能解决的。你成绩再高，如果抗压能力差，不会跟人配合，到了更高层级，优势会迅速被吃掉。所以新加坡教育看上去很严格，但它严格的重点并不只是把孩子逼进高分，而是尽量让每个阶段的训练都服务于未来生存力。这就是为什么他能把体育、品格教育、课外活动和学术课程放进同一套逻辑里。表面看是课程安排，底层看是国家在塑造一代人的韧性结构。接下来我们就看最容易被低估的一环，体育课。很多家长对体育课的理解还停留在出出汗、放松一下。可在新加坡，体育从来不是给学术让路的配角，它承担的是另一种训练任务。第一层是身体层面，孩子要有基本体能，要能跑、能跳、能控制身体，要建立长期运动习惯。第二层是行为层面，体育课天然会把孩子放进规则里，什么时候出发，什么时候配合，输了怎么调整，犯规怎么面对，队友失误时怎么沟通，这些都不是课本里靠背诵能学会的。第三层才是新加坡真正高明的地方，他把体育当成韧性训练场，孩子在操场上会直接遭遇挫败，跑慢了、输了被换下，配合失误被别人超过，这些瞬间很真实，也很密集。一个孩子怎么处理这些时刻，决定了他未来怎么处理考试失利、人际冲突、竞争压力，甚至职场淘汰。你会发现，很多学业上后劲儿足的孩子，不一定是小时候最聪明的，但往往是最能稳住自己、最能持续投入的。这种能力，体育课特别适合训练，因为它有及时反馈，有明确规则，也有团队责任。新加坡一直强调全人教育，体育正好是最容易把价值观落地的场景。很多家长担心，运动时间多了，会不会挤掉学习时间？这个担心很常见，但真正有效的学习，还要有专注力、执行力、睡眠质量、情绪稳定和抗压能力。而规律运动恰恰和这些能力高度相关。孩子如果长期缺少运动，身体疲劳感会积累，情绪更容易波动，专注时间也会变短。表面上看他在书桌前坐了很久，但实际吸收效率并不高。新加坡没有在学术和健康之间二选一，他做的是系统整合。体育不是为了跟主科抢时间，而是为了提升主科背后的底层能力。你再看新加坡学校里的课外活动，尤其是 CCA， 也能看到同样逻辑。无论是校队、制服团体，
还是表演类项目，本质上都在训练持续投入、纪律、合作和责任感。也就是说，新加坡不是把孩子培养成只会考试的人，而是在很早的时候就把真实世界需要的能力提前放进校园里。这样一来，学术成绩高，不是因为孩子只剩做题这一条路，而是因为整个系统在帮他建立更强的学习引擎。那问题就来了，这样的设计为什么能稳定落地，而不是停在文件里？答案在老师。一套教育制度最怕理念很好，到了学校就变形，到了课堂就失真。所以新加坡教育真正稳的地方，不只是课程设计，他对教师这件事也抓得非常深。新加坡的教师培养核心机构是国立教育学院，它不是简单发证书的地方，而是整个教师专业体系的入口。新加坡长期把教师当成高门槛职业来建设，不是临时补位，也不是谁都能轻易上岗。这个逻辑非常清楚。如果国家把教育当成人才战略，那站在一线的人就不能只是会讲课的人，而必须是能理解儿童发展课程目标、评估逻辑和社会需求的专业执行者。更关键的是，新加坡并不认为老师毕业了、入职了，专业成长就结束了。相反，教师持续培训是制度的一部分。公开资料里，新加坡一直强调教师专业发展、校本研修、同伴观课和专业学习社群。这样做的结果就是教育质量不会只靠个别名师撑着，而是尽量形成系统稳定性。对家长来说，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真正决定孩子日常体验的不是宣传册上的理念，而是那个每天和孩子相处的老师是否有能力把理念变成可执行的课堂。新加坡的老师不只是教知识，他们也承担学生发展支持的角色，尤其在价值观、社会情绪学习、写作习惯这些方面，老师的示范和判断非常关键。这就解释了为什么很多国家表面上学了新加坡的课程框架，却很难复制效果。因为真正难抄的不是文件，是人，不是你把体育加回课表，把价值观写进目标，就自动会发生结果。中间那一整层教师能力才是决定成败的地方。所以如果你问新加坡教育最硬的底盘是什么，我会说，不是补习，不是考试，也不是口号，而是一支被长期专业化、制度化训练出来的教师队伍。如果把今天这期内容压缩成一句话，那就是教育不是只把孩子送进更难的题目里，还要帮他长出更稳定的内核。新加坡保护的不只是成绩，还有成绩背后那套能长期运转的能力系统，体能、纪律、专注、协作、情绪稳定，面对失败还能继续走。这些东西短期看不如分数亮眼，但长期价值更高。所以如果你现在正为孩子焦虑，先别急着继续加码，可以先问自己一个问题：我今天做的每个教育选择，到底是在堆分数，还是在培养孩子的能力？如果这期内容对你有启发，订阅这个频道。接下来我会继续拆解全球高水平教育系统，帮你看清那些真正值得学的底层逻辑。也欢迎你在评论区告诉我，除了成绩，你最希望孩子拥有哪一种能力？